一艘扫雷船正在海上排雷，突然海面惊现大量死鱼。就在几人不知是何缘故之际，危险却也朝着几人慢慢逼近。哥斯拉的突然现身，吓得船长连忙掉头跑路，可是哥总却也一直尾随其后。眼看他就要追上船只，几人急中生智投放一枚水雷。就当哥总靠近水雷之际，船员急忙启动手中引线。虽然爆炸的威力不小，可哥总却是毫发无伤。几人于是还想再尝试一次。这次水雷卡在哥总的嘴里，本以为口腔或许是他的薄弱处，可就当小哥启动开关时，发现水雷并没有被引爆，于是急忙查看电线，这才发现电线已断。眼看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男主急忙来到机枪旁，一梭子子弹射出，并成功将水雷引爆。可就当大家以为击杀了哥总之时，没想到哥总被炸开的口腔居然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，这下他彻底的怒了。高雄号的出现成功转移了哥总的注意，他潜入水中并朝着高雄号靠近，接着突然爬上甲板上，这是打算拆了这艘战舰。然而甲板上的火炮早已蓄势等发，几发火炮近距离射击，哥总也就此跌落水中。可就当众人观察海面之际，海水中却是亮起了耀眼的光芒。热能射线将战舰轰成了渣渣，然而露出海面的哥总并没有对扫雷船继续出手，而是调转方向朝着东京而去。那东京这下就危险了，这是2024最新的灾难电影，喜欢的可以去看看原著。